看完这局游戏，你就会明白什么叫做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我真是服了。你要上小菊山岛吗？别说话，别说话。掉了。我现在都杀出吸入记忆了，这么快吗？哎，差。So easy, so easy. 小弟呢？只要不是拿 F700 杀，那不随便杀吗？是你吗，白桑那儿？对。OK。我操！怎么有个在脸上的呀？还差一个小弟啊！丢颗雷，丢颗雷，往那个伐木堆方向丢颗雷，看他在哪儿。丢了吗？哎，没动静。我操！别他妈丢我！好，那应该就可能就是没了。把老大先舔了。好白卡，整得我还吓一跳是吧？整得我他妈，整得我差点就立了！我操，兄弟们，我捡到死卡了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死卡车，黑车，你放屁！你不信啊？我不信，我会骗人吗？我看看，不给你看。嗨，我给你截个图吧。我看看，我真不捡，你丢地上我看看不就完事了吗？我操！我操！快走，快走！我操！哦，我操！我鸡皮疙瘩起来了！我操！我不骗人的呀。我操！